月寒一声深殿庆，奏弹曲破音繁复。好一曲西凉州，妾身钱塘卫林宋五章，受秀州许州尊前来传信，不知元始尊驾现在何处。落雨声滴答滴滴，回荡着轻声细语，犹如你微微叹息，那么动听。城外湿雅沥沥，满地的呢喃细语，我发现身边的你蓦然回避。绝唱一段浅浅，宋娘子，不知沈某可否有幸为宋娘子继续做个相会。在下朱色狼，这一国今日来做好何文仙玉，可谓是三生有幸。水绝处回眸，那宋娘子随我来，带你参观一下教坊。